下尖叫声不停歇，最帅总裁韩星安孝燮身穿淡紫色衬衫卡其裤现身，现唱 I'm Your Man 向全场粉丝示爱。演戏、唱歌、演男不倒，演出多部韩剧后，累积超高人气的安孝燮出道9年，首次来台举办粉丝见面会，19号晚间登上台大体育馆。네안녕하세요배우안효섭입니다일단네너무반갑고요台北꼭와보고싶었는데이렇게실제로볼수있어서너무반갑습니다어려운발걸음해주셔서감사하고행복한시간이됐으면좋겠습니다虽然是演员，但安孝燮自曝很喜欢在家唱歌，也难怪歌喉人人都说赞。只是他能做的不止这样。过不久，安孝燮换了一套服装，还戴上鸭舌帽，带来舞蹈大串烧。直接脱了，只穿白色背心，露出结实肌肉线条，展现 Big Bang 太阳和 BTS Jimin 的夯曲 vibe， 迷倒台下粉丝。但观众席还有一位熟面孔，跟安孝燮合作《浪漫医生金师傅》的韩星金明仔戴着口罩，全身黑，坐在台下力挺好友。金明仔这几天现踪台湾，原来就是要来替 Maggi 打气，也成为这回见面会超大彩蛋。TVBS 新闻吴君贤、徐宁台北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